火山地震频发，美军24艘核潜艇紧急逃离夏威夷。根据美联社消息，美国地质勘探局6月15日发布声明称，美国夏威夷军事基地附近发生了夏威夷岛42年来规模最大的一次地震，震级为 5.5 至 6.9 级，震源的位置处于地下 5.6 公里。根据报道，地震发生后，军事基地发生了异常震动，岛上的活火山基拉韦厄火山附近出现了大量裂缝，火山熔岩从裂缝中喷射出来，场面显得十分危险。根据历史规律可知道，这座火山为活火山，在过去的30年里会有不定期的喷发，中间已经有了数十次喷发，虽然规模都不大，但是还是会给军事基地造成影响。根据美国军方传来的消息，目前军方已经对火山喷发情况以及地震后续情况进行密集监控，一旦出现的大的喷发情况，军事基地内军事装备做好快速转移工作。根据公开资料，美军在夏威夷群岛开设了大量军事基地，其中最为著名的就是设在珍珠港的美军太平洋舰队司令部。另外，美军很多战略核潜艇部署在夏威夷群岛附近的军事基地，还有大量的舰艇等。根据公开报道可知，前不久俄罗斯战略轰炸机曾经在美国最大的核潜艇基地附近巡航，当时美军还十分紧张。据悉，地震发生后，由于各种地震后的反应比较敏感，美军将24艘战略核潜艇都疏散了，避免火山爆发等异常情况对核潜艇造成致命伤害。美国兰德智库研究院汉森指出，夏威夷群岛地震爆发，地壳运动活跃，火山爆发也有加剧态势，很明显这是对美军十分不利的。如果出现意想不到的情况导致美军在该区域的军事基地受到致命伤害，那么对于美军来说也是致命的。兰德智库分析认为，地震等地壳运动是难以预测，而美军要全面做好应对准备并强化各种设施建设需要大量资金，这对于陷入资金困难窘境的美军更是比较尴尬的事。部分网友开玩笑地指出，看来上天都看不惯美军穷兵黩武，到处制造战乱了，要给其来点警告了，不知道美军会不会因此而有所反省。